家好，今天是10月16号，今天是倒班的休息啊。然后我们今天出来转一下，开车瞎逛一下，然后找个地方跑步啊。一会儿给大家拍拍跑步路上的这个风景。现在我们在314国道上，然后继续往前走，找上一块有山的地方啊，越野跑。这个314国道上这个大车很多啊。我们现在已经到了海拔稍微高点的地方，气温已经明显下降了。风车非常多，哇操，好大的风，全是风车，这个温度体感温度估计只有5度了，非常冷了。那边就是天山了，天山山脉了，太爽了，休息天跑到这种地方来，哈哈。一大群骆驼，手机没有信号。好，我们现在已经到了这个跑步的附近了啊，在一个小村庄里面，这里面这个牛很多，这边都是牛粪，可以看到这个上面有下来的水，里面都是牛，还有骆驼。好的，我们把车停在这儿，然后就准备往这个高处跑一下啊。手机虽然没信号，但是我们的手表有 GPS 信号。我们现在先把这个位置定一下位。好了，同志们，我们现在就开始出发，进行这个探险的越野跑啊，就边跑边给大家拍拍这个看上的风景。这地方车就进不去了。这边有个小溪，应该就是畜牧专用的水。现在温度还行啊，5到8度。可以看到那边很多羊。绵羊，这个羊看着很凶。整体是个上坡啊，不断的往这个山里面探，明显感觉空气比较稀薄，风景不错啊，都是山。这块是从离乌鲁木齐大概有个60多公里，在东南方向，配速现在6分多。高海拔果然比较长，加上有上坡啊，这个水应该是上面融化的雪水，看起来很干净，金黄的草原啊。新疆这边约跑的这个资源还是不错的，每一侧的景色都不一样，非常爽，环境非常好。中午也没吃饭，现在马上快1点了，我们就先喝一个这个旺旺爆冰啊。不过这个没有冻冰，冻的是这种液体，直接喝了就当能量，大概有300卡路里。啊，味道不错，非常甜。一群羊，这不知道是什么树。这个水从树林子里流出来，太好看了，非常清澈。这里的这个水也把路漫过来，一般人都进不来。发现了很多奶牛。今天这个越野跑没有特别的这个距离限定，就是一个探路，边看风景边跑，然后什么时候折返，可以利用这个佳明手表的这个体力值功能，它可以帮你测体力，然后你根据它这个数值接近50%的时候我们就折返。现在还有72%体力，现在的海拔是1653米，全都是石子儿，比较容易崴脚。现在还是个上坡，离山更近了，狭长的道儿。现在已经跑了8公里了，然后我们在这稍微歇一下。
之前这个买点馕，吃点馕，然后我们继续跑。今天就是这个非常休闲的观景越野跑啊，就是这个碎石子路，跑起来实在是太难受了，而且在上坡这个基本上使不上劲儿。平时觉得这个馕没啥好吃的，但是在野外吃这个馕，嗯，太好吃了。留上一块，等一会儿跑完了再吃一点。这里面装的是椰子水。好的，继续上路，还有可能大概2公里，我们就该折返了。今天也不打算跑太多，就是出来转一转。我操，这个路实在是太虐了，非常难跑。不是特别好，真正的越野赛段碎石路太碎了，使不上劲儿。这一块非常适合搞攀岩，减轻冲击。这还有三头牛，现在已经跑了10公里了，给我显示的体力还有57%。好吧，我们就折返了。这一块海拔现在是1836啊，这个下坡的时候也要小心一点，回去的景色跟来的景色肯定又不太一样。碎石路刚好提供一个缓冲，特别好。5:20速度差不多，下坡稍微快一些。我操，返回的这个逆风非常大，我操，风太大了，呼呼的。啊，这边路稍微好一些了，没那么多石头了，5分以内的速度了。6公里了，还有大概4公里，感觉变天了，太阳突然没了，而且刮风。又到了这个湖这儿，我操！好，领跑员。有领跑员，哦，跑掉了，超级逆风，风太大了，非常冷。19公里，快到了，现在风很大，啊，终于回到村子的这个水泥路，好，同志们跑完了，20公里，配速547。爬升还行哦，352米。好的，今天的这个山沟休闲跑非常爽，上下坡碎石路，然后在山沟沟里面看到了牛和羊，还有一些小动物，非常充实啊。刚好现在这个山里面刮风了，气温也变得更凉了，我们就现在开车回去了。如果您喜欢我的视频的话，帮我点个赞。好，朋友们，下次再见。这头小牛很可爱。哎，还是车里暖和啊。好，我们把剩下的馕吃一下，还有这个咖啡，这是来之前准备的热咖啡，想着今天肯定天气冷，所以就喝点热咖啡。巨大的风车，太帅了。